这是汽车的视角，这个水箱布罩，久了它都会褪色、黄电啊什么的。它是塑胶的电镀面，有的是白铁面，它也会褪蚀光。然后弄布擦也可以。然后今天介绍一个特别的方法，粘在这个羊毛尾上面，然后取出蜡来做泡泡。因为它这个哈，它在那个曲面哈，它可以用这个角去把这个曲面那个弯曲面哈，可以做的，要做得到。你如果用布的话，哈，它那种弯曲面哈，有一个倒角会做不到。用羊毛轮，它这个角可以把弄到弯曲面，这个弯曲这个菱角里面，这个弯曲面会做得很轻松，很好做。它这个东西已经太久了，都没有去保养，然后放在那边风吹日晒雨淋，然后把它拿出来做这个实验给大家看。这个整个弯曲面很好做啊。做完之后呢，拿一个清洁的布擦一下，这个有做跟没做，你看差多少啊？但是有的电镀它很深层被侵蚀下去的是没办法，但是这个亮面大家会看到啊，有做没做，有擦到的啊，擦到的部分整个都亮起来。还有另外一个你如果有一种电动起子钻头的话，这种电动起子钻头，也可以用电动起子钻头来做我们这个工具夹在电动起子上面，放进去，然后夹住，然后电动上面抹上透光膏，然后电动起子，如果电动起子的话，不算不会掉。因为电动起子现在很方便，市面上很多人都会有很好取得的，很容易取得。你如果汽车的话，你平常保养的话，也可以用这个起子去做小区域的清洁像你外面去跟人家做全台车打蜡，他可以用那个专业用的大型的，那我们 DIY 的话，用小支的也都可以很轻易的就完成了。打完之后，擦干净就可以了。电动起子手动就没有做的，很明显的都看得出来它的亮度今天介绍到这里，谢谢你。